已经到了他们当地的这个叫做垂水莲麦市场，就是我后面这一条。那这条商店街呢，在下个月2022年的3月它就即将拆迁了，就整个都要拆掉。那之后这边是准备要盖一个好像公寓那一种感觉吧，然后一楼这里可能会有一些小商铺啊，所以我觉得还算是蛮可惜的。因为大家看一下，其实它的地理位置啊，就在商店街这个地方。平常的话，应该还是会有一些在地的客人啊，会到里面稍微购物一下。那我们就进去看一下，现在里面店铺还卖些什么东西吧。那我就进去这家垂水莲麦市场，稍微看一下在里面卖一些什么东西。这间有卖一些海鲜类的，还有很多鱼肉就在这边。我看起来都还蛮新鲜的啊，而且价格的话，感觉好像跟一般的那种超市也差不多。这里还有腌制的鱼类，旁边卖一些鲑鱼，还有这种就稍微用保鲜膜包起来了。其实种类的话还不算多，但是都是平常在日本很常见的一些鱼类商品。这一间好像里面也没有继续在营业了，东西就堆放在门口。现在这一条里面的营业状况大概就像这样子，大家可以看得到很多店啊，他们就把这个铁门关下来，可能有些店铺也已经转移到别的地方去了，所以这边已经整个荒废没落凋零了。这个垂水莲麦市场啊，顾名思义就是物美价廉啊。他们之前这边听说有卖了非常多的一些海鲜哦，就是以海鲜为主的，然后其他还有一些小餐厅啊也在这个市场里面。但是因为这个时代的变迁啊，这个产业结构的变化，所以其实在日本啊，这种商店街逐渐凋零没落，尤其是在昭和时期那个时候开始崛起的一些这种当地 local 商店街，现在也一一正在消失当中。我觉得这边确实是一个昭和遗产，整个散发出来就是非常浓厚的那种昭和风情，确实很多店都已经不存在了。大家可以看得到，虽然店面都已经关了，但是上面还是有一些扛棒，就是之前他们店家的名称，还有一间卖着中华面的乌龙面、中华面。我看这边继续经营的店家都是一些比较年长的老阿公老阿妈的那种感觉，像有些他们已经早就迁移了，留下东西在店里面。这边后面还有写一个 QK Corner， 就是像一个休息的地方，不知道是不是之前这里有很多人来这边稍微买菜啊，买买海鲜，就像菜市场一样，可以稍微坐在一个地方休息。啊，そうですか。あ、ここ二階があったんだな。うん。今こういうとこもここにもあって、今商店街の方見てると。あ、そう。商店街ここまっすぐ下がっていった。うん。目と隣がうちの店で。あ、こっちにも家がある。あ、昔からな、ここに現場市場な。あ、なるほど。なんか俺がずっと買い取りしとったからよし。あ、こっちの店舗はどこに移転します。まあ今のところな。ああ、まあこれからや。あ、これからですか。いやうちもこの商店街ちょっと行ったら空き地があるやろ。あ、はいはい。あね。うん。あれも僕はもっとみんなもう長いこと多いからな。あ、そうですね。知り合いばっかり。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这个垂水莲麦市场啊，其实是昭和九年1934年成立的。因为当时呢，垂水区这个地方哦，住宅就开始增加，它慢慢发展起来，所以当地的市场也越来越活络。据说全盛时期啊，这边50间店铺相当的多。市内的人呢，嗯，那，嗯，就是，嗯，
9月11月住んでんねんけども、うん、ちょっと体調崩しちゃったからね。不然这个地方下个月三月就要拆除了嘛，但是刚刚看了很多店家，其实他们还在继续的经营着，还是会有一些当地人来这边稍微购买啊，不然就是跟那个店主稍微爱一下子，然后聊一下最近的状况啊。不过我觉得还是非常的敬业啊，因为对某些人来讲，这个地方可能真的是那种30年、40年的情怀，非常舍不得的感觉。不过我看这里的建筑啊，其实也是有点老旧了，包括他们的天花板啊，还有一些这种铁卷门，有些甚至还有那种凸出来的感觉，不是这么的安全，所以可能拆迁的关系也有吧，就是还是决定要搬到一个新的地方了。这里很多店家他们门口都已经贴好了一些公告，有些是店铺要直接转移到另外的地方，他就会告诉大家说他新地址在哪，那有一些是干脆就不做了，上面就会写着说感谢你40、50年来的光顾啊，是要跟大家做最后的道别。但我想应该也是真的没办法，因为毕竟时代的变迁就是这样子，像现在的话基本上大家都是去生鲜超市嘛，不然就是大卖场啊，甚至连网络都可以买到一些蔬果或者是肉类海鲜的食品，所以像这种传统市场呢，其实真的一步一步在这个时代就是慢慢的消失去了。当然像台湾还有非常多的菜市场嘛，还是非常的活络，但是这种东西就是你很难说到一个时代的变迁它会不会就是因此这样子慢慢没落下去了。所以其实我觉得日本有很多的产业哦，跟台湾的产业算是相当的接近，相当的相似哦，也许有一些像这种日本走过的路哦，我们也可以当作一些借鉴去参考，让我们的一些产业啊去做一些转型，也许也是一个不错的方向。大家看一下这个前面的那个建筑哦，就是我刚逛的那个准备要拆掉市场，真的外观看起来已经非常的老旧斑驳，所以我想真的安全疑虑上也是有的。未来这里就是要盖一个很高层的公寓吧，一楼的话应该就是会像一些超市啊这样子做结合。